车门一开，喜运自来。新娘上车，好运常在。新娘上车，金玉满堂。夫妻恩，天长地久。小雨啊，你是怎么想的？秦家那小子不仅是个残废，还是个顽固，你怎么会把女儿嫁给他呀？这到底是为什么呀？还能为什么呀？秦家可是我们新城的新体之秀，当然是为了他那个杨子以后铺路呗。为了让杨子以后更好的融入上流圈子，我把亲生女儿嫁给了纨绔。不知道的还以为傅念安才是他亲生的呢。说是这样来的，可是谁不知道小雨的丈夫当初也是个不折不扣的花花公子，不然那傅念安从哪儿来的呀？也就小雨傻，听他男人的一句话，就把傅念安当亲生儿子来养。隐藏了18年的秘密，马上就要揭晓答案了。孕妇难产，你丈夫呢？行了，酒精8两。西汉，你生了个女孩，所以我抱回来个男孩。那这个孩子是？这孩子也是可怜，刚出生就被扔在医院门口了。虽然不是亲生的，但起码是个男孩。你知道不知道？我傅家19代单传，难道你要让我傅家的产业都给一个外人吗？你说的对，以后啊，这孩子啊，就是我亲儿子。我就知道你识大体。傅星汉，这孩子捡的可真是凑巧啊！怎么样，顾小雨同意把孩子留下了吗？一切尽在我的掌控之中。傅星汉，既然答应你要好好养这个孩子，我一定会把我的一切都给这个孩子。这是母乳，小姐多喝点啊！王妈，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母乳要留给念安、念姨，你随便喂点奶粉就行了。我的奶水本来就不多，可得给我们念安留着。小姐啊，您别傻了，这个孩子来路不明的，他始终不如自己肚子里爬出来的。你不能为了这来路不明的孩子亏了自己的闺女啊！改天啊，我给你多做点鲫鱼汤。我既然答应了星汉，那他就是我的亲儿子。小姐啊，现在大家都说这孩子是傅星汉的私生子。王妈，你要是再敢给我老婆颠倒是非，就离开傅家。小雨姐姐，你说的太好了，这闺女呀，就算是亲生的，以后迟早是要嫁人的，遗产呢还是得留给儿子继承，要不然被别人说吃绝户可就不好了。老公，你不是要出国开分公司吗？怎么这么早回家？刚开了个董事会，分公司监事的职位给了你，但你现在有2个孩子，我就把职位给了查查，但是需要你在文件上签个字。姑爷，董事会的名额可是我们小姐用顾氏集团的股份换的，凭什么你说让给他就让给他了？查查是小雨一手栽培的，你现在有了2个孩子，查查也是为你分忧嘛。小雨，你俩姐妹情深多年，不会不信他吧？小雨姐，你我姐妹情深，我是绝不会因为跟你老公在一起工作就对他有非分之想的，你就放心吧。啊，好，我签。大小姐，还有啊，这次出国我和查查一起，你就留在家里好好照顾孩子。你们太过分了！你们出去逍遥快活，让我们小姐给你们傅家当保姆。王妈，我觉得星汉说的对，他们一起出去也好互相有个照应。你放心吧，我会好好的在家做好傅太太，教育好2个孩子的。大小姐，你怎么能让你的老公和闺蜜单独去国外呢？您就不怕？王妈，你多虑了，他们一个是我老公，一个是我闺蜜，都是我最亲的人，怎么可能背叛我？你说对吧，老公？那是当然了，老婆。哦，没几天我们就要出国了，
还有很多东西没有处理，我们就先走了。大小姐，你就别傻了，你没看出来这负心汉和那个姜茶茶一直眉来眼去的？你在家辛辛苦苦带2个孩子，他倒好，带着其他女人去国外，天知道他安的是什么心。放心吧，王妈，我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哼，他们包藏祸心，又怎知我不是？顾女士，医院3番4次的强调产检一定要家属陪同，你丈夫呢？他忙，我自己能行。那行吧，江医生已经帮你约好了，你直接过去就行。好，查查。如果不是我亲眼所见，我恐怕这辈子都不敢相信我的老公在陪着我的好闺蜜做产检。好，查查，我一直都在陪你做产检，都不搭理顾小雨，你还哭什么呀？这可不够。你现在是过上了好日子，那你什么时候给我和孩子一个名分啊？哎呀，好了好了，我只是办了个婚礼，又没有扯证。我娶顾小雨，只是为了拉拢顾氏的投资，让傅氏集团渡过难关。乖，别气了，我带你去吃大餐。她那个大小姐看着就无趣，你再等等，等傅氏集团的危机过去，我就让她净身出户。可是我的肚子现在越来越大了，要是别人知道我们的关系，那我们……你先别急，我有一个办法。你和顾小雨的预产期差不多，到时候你把孩子生下来，像咱们大小姐一样怎么样？你说的这个办法能行吗？到时候我就说这个孩子是我姐的，她肯定一定会同意的。等她把孩子养大了，继承了她的部分家产，你就把她认回来，这不是一举两得的事儿。老公，还是你厉害。可是你打算怎么办呢？大小姐，你说这话是什么意思啊？你是不是知道些什么？我们念安快点长大，他父亲在等那一天，我也是。负心汉，这么多年来，我按照你的吩咐，把念安当成亲儿子养，却把亲生女儿当成浮云梯，你一定会认同我的，对吧？小雨姐，你们怎么才回来呀？这念怡的婚礼啊，都过去半个多月了。我收到念怡的消息，说你把念怡嫁给了秦家的公子，为的就是给念安铺路。念怡是这么说的啊？小雨啊，你做得好，这女孩家家的，迟早是要嫁人的。秦少虽然残疾，性格暴烈，但是秦家毕竟是新城的新贵。念怡嫁不去是不会吃苦的。负心汉，你还真是厚此薄彼。小雨姐，你可真是个识大体的好女人。这刚开始呀，星汉哥还担心你不愿意让念怡嫁过去，硬是拉我回来，让我劝劝孩子，顺便问问这念安的高考成绩怎么样了。我既然答应了星汉啊，就会把念安当成我的亲儿子一样对待。我看你们是想看念安的成绩，顺便看看我有没有把女儿嫁出去吧。查查这次来还给你带了礼物，根本就不是我的尺码，怕是江查查不要的，才轮到我的吧？呀，还是限量款呢。小雨姐，你赶紧换上呀，让我们看看嘛。哎呦，我这做饭呢，一身油烟味儿。我呀，就是这家里的裙子太多了，放不下。你要是喜欢，随时可以找我去拿呀。你好好照顾儿子，需要什么我随时给你买。对了，小雨姐，念安的高考成绩还没出来吗？大小姐，好消息，好消息！大小姐，念安考上了，考上清北了。大小姐，念安考上清北了，还是咱们全市的理科状元。大小姐，念安考上清北了，还是咱们全市的理科状元。真的吗？录取通知书在这儿，大小姐千真万确啊！太好了！你听到了吗？咱们的儿子考上了名牌大学，而且还是全市第一呢。
你也不看看是谁的儿子，咱俩的儿子不会差。张小姐，这10几年来真的是辛苦你了，要不是你辛辛苦苦养育他长大，这孩子不可能有现在的出息。刘管家，你这话说的我就有点听得不舒服了。我的儿子考上名牌大学，跟这个顾小雨有什么关系？只能证明是我。只能证明我儿子聪明。这顾小雨天天只会做饭，他有什么贡献？姑爷，你怎么能这么说我们大小姐呢？这10几年可都是她一个人在国内照顾2个孩子，你什么时候过过一句啊？王妈，别这么说，毕竟辛汉是念安的爹，况且这么多年他也给念安寄了不少钱呢。哎，大小姐，您可真的是苦尽甘来了。要是念安亲生的就更好了。刘管家，我说了多少次了，我把念安当成我的亲儿子一样对待。你亲生的，你也配？对了，刘管家，帮我安排一下，我要给我儿子办一个隆重的升学宴，庆祝我们傅家出了第1个省状元。到时候我要把新城有头有脸的人都叫过来。对，辛汉说的对，刘管家，念安考上名牌大学，是得好好庆祝一下。好吧。我们终于能和儿子团聚了，这一天我都等了10几年了。你先别急，再忍几天，等到了升学宴，我就让你们母子相认。辛汉，等升学宴那天，我有一个礼物要送给你。礼物？什么礼物？不要着急啊，到时候你就知道了。准备了18年的礼物，傅辛汉，你一定会喜欢的。好啊，儿子，你可真给你爸长脸。这车送你，你都成年了，一定要有一辆自己的车。儿子，这可是限量版的豪车，赶紧拿着。你家阿姨一番心意，你就收着吧。谢谢江阿姨。那我先带儿子进去准备宴会，你们在这迎客吧。你看看顾小雨那一脸得意的样子，又不是他亲生儿子考上了状元，还让念安叫我阿姨，我听着就难受。行了，再忍忍吧。等过了今天，我们一家3口就团聚了。到时候我要看看这个顾小雨还能不能笑出来。非常感谢各位在百忙之中来参加我儿子傅念安的升学宴。今天我们欢聚一堂，就此机会，我要宣布一个好消息。什么好消息啊？竟然能跟考上清北并列！傅家最近好事连连，真是撞大运了呀！难不成这傅辛汉要带着老婆孩子全家一起去国外定居啊？小雨姐，你说辛汉哥待会儿要宣布的另一个好消息会是一个什么样的好消息啊？我想应该是一个很好的消息。这跟顾小雨没关系。老公，你说这个好消息和我没关系，难不成和江茶茶有关系啊？这个好消息就是，时隔18年，我终于找到了念安的亲生母亲，她就在我们中间。你说什么？傅辛汉，没想到你真的在今天解开这个秘密。既然这样，希望一会儿的惊喜你会喜欢。消失了18年，在这个节骨眼上出来露脸了，这不明摆着捡现成的便宜吗？人家小雨一把屎一把尿把孩子带大，这当爹的全程不出力，潇洒快活也就算了，现在还把人家亲妈找来跟小雨抢人，真是不要脸！哪有这么巧的事啊？我觉得啊，这肯定有猫腻。是这样的，这些年来，我一直把念安当做我的亲生儿子一样看待，但是他的亲生母亲一直在失去儿子的痛苦中煎熬着，我从未放弃过寻找。直到我回到国内，我终于找到了念安的亲生母亲，才能让他们得以团聚。念安虽然不是我亲生的，可他在我心里就是我的亲生儿子。我也不希望他离开我，可这对念安不公平，他也有知道自己身世的权利。况且，我也想知道念安的亲生母亲到底是谁。小雨姐让一下，我就是念安的亲生母亲。江茶茶，我就知道你们今天一定按耐不住来和我抢孩子。这江茶茶是念安的亲生母亲。我可怜的孩子。江茶茶，你的演技还真是好啊。妈，这到底怎么回事？一
医生骗我说我生了一个死胎，我当时心如死灰，我以为我将永远失去我的孩子。还好老天开眼，给了我和我的孩子再一次相识的机会。这孩子被星汉哥捡了回来。你是说你当年生了个孩子，还被你的青梅竹马负心汉给捡回了家？这世上有这么巧的事儿吗？你怎么确定念安就是你的孩子？万一当年你的孩子已经死了呢？我记得我当年生孩子的时候，这孩子的后脖颈上有一块青色的胎记，念安的后脖颈上有一块一模一样的。念安就是我的儿子。你跟傅家走得那么近，难道不知道他家有个抱养的孩子？现在来认孩子，早干嘛去了？大家说是不是？是。我也是前不久才刚知道这件事情的。我们母子就这么阴差阳错的错过了18年。儿子，妈妈想你想了18年。姐姐，你不会真的狠心要阻拦我们母子相认吧？当然不会啊，只要能认定念安是你的亲生儿子，我愿意今天就把儿子还给你。真的吗，小玉姐？妈，你说什么呢？大小姐，你傻不傻呀？现在念安有出息了，你同意还给他，这不就是替这个女人白白养了18年的孩子吗？你不相信的事。查查是我的好姐妹，她让我帮她养儿子，如果真的有苦衷，我可以理解。对，还是我老婆识大体。王妈，你什么也不知道，就不要瞎说。什么叫替别人养了18年的孩子？查查可是县城的大小姐，谁愿意把自己的孩子扔到国内，让一个没见识的土大款养着？我也觉得，这世上不会有哪个母亲愿意抛下自己的孩子让别人养着，而且还是18年不闻不问。也许真的是巧合。对，没有生过孩子的人怎么能理解一个做母亲的心情？我相信查查说的话，念安一定就是他的孩子。好了，既然现在这件事已经公开了，那也算是团聚了，也算是一件喜事。不过现在最重要的是，这个孩子以后跟谁生活，是亲妈还是养母？那还用说吗？念安是查查的亲生儿子，当然跟着亲妈生活了。就算我跟小雨舍不得，也不能阻拦他们母子团聚吧？我说对不，小雨？你说的没错，我毕竟是养母，确实不应该。大小姐，所以我和查查都商量好了，等办完这场升学宴，我们就带着念安一起去移民国外。等等，你们2个带念安去国外生活，这是什么意思啊？人家母子团聚跟你有什么关系？是这样的，我虽然是念安的养父，但是这么多年感情还是放不下的。念安离开这里生活，我怕她不习惯，我想陪她几年，慢慢的让她习惯。你意思是把小雨留这儿，你和江查查带着念安去他读大学的地方照顾他？你听听你说的是人话吗？我不是不带小雨走，是故事产业离不开她。哼，谁不知道啊？他们2个在国外早就厮混在一起了。大小姐，你怎么一句话都不说呀？你真打算让这2人把念安带走？星汉，如果是为了念安好，你过去陪他，我觉得天经地义。可是我就好奇了，这江查查既然是念安的亲生母亲，那他的亲生父亲应该也会去吧？你过去陪着，这叫什么事儿啊？还是说念安的亲生父亲就是你啊？这女人是不是知道些什么？傅星汉，我看你还能装多久？今天我就要向你揭开我埋在心底18年的真相，到时候你的表情一定会特别精彩吧。还能不能再快一点？副总，车速已经够快了。18年了，小雨，你等着我，我现在就来接你。我只有一个问题。什么问题？你口口声声说傅念安是江查查的亲生儿子，那他的亲生父亲是谁呀？据我所知，江查查应该没有结婚吧？这个儿子是从哪儿来的呀？是啊，怎么只有江查查这个生母来认亲？她丈夫怎么不现身呢？我丈夫去世的早，念安是他的遗父子。原来你的丈夫去世了？哎，也不对啊，就算你的丈夫去世了，也不应该没有半点风声吧？我和星汉呢，虽然没有领证结婚，也没有大操大办，可是圈子里的人都知道他是我的丈夫。你这个保密工作做得可真好呀！你结婚了，连一个人都不知道啊？顾小雨，
查查都说她的丈夫都不在了，你还要这么咄咄逼人，一点同情心都没有吗？论同情心，我可比不上你。身为有妇之夫，对别的女人嘘寒问暖，处处维护。我倒想问问你啊，在这件事当中，你扮演的是什么角色呀？怎么江查查认亲，你比人家亲妈还热心积极啊？我早看他俩不对劲儿，难道之前的传闻都是真的？顾小雨，你在乱说什么？跟查查之间清清白白的，在国外相互扶持，我照顾她怎么了？是吗？那你照顾她还得全面呀！这是负心汉和蒋查查的偷情证据。我在国内带孩子，你们在国外做夫妻。公司里的人都知道江查查这个富太太，却没人知道我顾小雨。你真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吗？负心汉，这张照片到底怎么回事啊？你们不会连这些照片都相信吧？你们仔细看看一下这些照片，这些照片上面都没有正脸，只有背影。你们怎么觉得上面的2个人就是我和查查呢？说的也是，而且这照片这么模糊，根本看不清楚里面到底是谁。没想到现在了，你还不敢承认？捕风捉影，你都偷拍我了，都是有备而来。不知道你安的什么心？再说了，拍的都是没有正脸的，你怎么知道就是我和查查？是吗？那这个结婚证呢，也是假的吗？结婚证，负心汉，怎么名字是蒋查查？你们看，负心汉不是和顾小雨是夫妻吗？怎么就让人领证了？还给！你急什么呀？我还有一份呢。还以为他俩只是斗情，没想到证都领了，这真是小瞧了负心汉了。这负心汉真不是个东西，跑到国外和其他女人潇洒了18年，现在还想来摘桃，我呸！那顾小雨这18年又是给他生孩子，又是牺牲股权，那他算什么？这江查查也不是什么好东西，未婚先孕，还把孩子甩给别人带，有几个当妈的能做出这样的事儿？你既然这么决绝，我就摊牌了。我跟你只是包办婚姻，我根本就不喜欢你，跟你在一起只会让我更加痛苦。要不是为了联姻，我才不会娶你。我和江查查才是真爱，是你束缚了我。当初要不是我妈给我下药，我才不会跟你有什么孩子。我好心好意扮演你丈夫的角色18年，该补偿的我都补偿了，你还要怎么样？我现在告诉你，聂安是我和查查的孩子，他就该跟我们一家团聚。我当然知道你们是一家人，而且在18年前我就已经知道了。星汉哥，他说他都知道了。什么你就知道了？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你要是知道了，你能忍到现在才说出来吗？和你们一样，我也有一个秘密，藏了18年。大小姐，您明知道傅念安是负心汉和这个白眼狼的儿子，您怎么还能帮他们养这么多年的孩子啊？顾小雨是不是脑子进水了呀？这不是犯贱吗？难不成离开了负心汉会死？这么委曲求全的？查查是我名正言顺受法律保护的妻子，顾小雨。当年要不是我妈下药让你趁虚而入，爬上我的床，我这辈子我都不会碰你。你现在还有傅念怡这个女儿给你养老送终，也算是我给你的补偿。今后我会和念安生活在一起，让念安继承傅氏这套。说的这么正义凛然啊，好像你把念怡留给我是对我多大的恩赐一样。2个都是你的孩子，你怎么不把念怡带回傅氏啊？是他自己不想回去吗？我只认查查和我生的孩子，他就是念安。我不要代代亲家。爸，你怎么才回来？我都快被欺负死了！我刚加入亲家，那个残废就大王骂我，还不让我和你们联系。我不要这样了，爸，救救我！爸，是他让我嫁给那个死残废，为傅念安做助理。爸，我可是你女儿，你不能不管我死活。爸，我是你女儿，你怎么能这么对我呢？爸，我不想代代亲家，不要！爸，你救救我，我可是你亲骨肉啊！你算个什么东西？你只是个女人，还是个连老公抓不住的废物！爸，你不能这么对我，你不能这么对我！你不用求他了，你真以为你嫁给秦少的事情，你爸爸他不知道吗？你不用求他了，你真以为你嫁给秦少的事情，你爸爸他不知道吗？我告诉你，你爸他不仅知道，
而且你给我闭嘴！我到现在这个地步都是因为你，要不是你当年斗不过江查查，我怎么会被傅家抛弃？你明明知道傅念安是爸和别人的儿子，你为什么事事都偏心他，什么资源都给他？而我呢？你对我毫不关心，明明我才是你的女儿，我才是！你为什么10万年忽视我？为什么？忽视，偏心。傅念怡，从小到大，你和念安吃的、穿的、用的都是一样的。哪怕你成绩不好，我也送去跟念安一样的学校。我哪点偏心念安了？我哪点偏心念安了？倒是你，每天只知道贪图享乐和一群混混厮混，你还为了贪图荣华富贵攀上了秦家。我告诉你多少次了，秦家是个是非之地。可是你自己为了荣华富贵就是不听，你现在过得不好了，后悔了，就把一切推到我身上，还到处扬言说我是为了给念安铺路逼你嫁到秦家的。你这么说，对我公平吗？既然是这么回事，这傅念怡小年纪心眼可真够多的，自己贪财就不说了，还给亲妈扣了一个卖女儿的黑锅。是啊，当时小雨明里暗里多少人骂他黑心，但是他一句话都不辩解，为了这个女儿咽下了多少苦水。真是个养不熟的白眼狼。秦家也是倒霉，本来是门当户对的联姻，没想到被算计了一道。说得好啊，傅念怡，你好大的胆子，竟敢这么败坏我秦家的名声！当初是你设计爬上我的床，现在却说是被迫嫁给我了。我没有，我没说。不管怎么说，你嫁给了我，就是我的人，你就是我的老丈人。现在我们秦氏和傅氏也算是联姻，我在秦家遇到了一点小麻烦，你们不能不管我吧？你们要是不管我，我回去就打死他。哎呦，我说你要是敲竹竿，可以去找他亲妈呀。如果连亲妈都不管的话，那这要打要骂你随便呀。哎，真可惜，你这辈子认错了妈，不像我，自打我们家念安一出生，我就为他铺垫好了后面所有的路。我变成这样都是被你害的，你不能不管我。我为什么要管你？你根本就不是我亲生的。从一开始，你们就搞错了一件事。傅念怡是傅新汉和江查查的女儿，当年江查查生的是个女婴。哎呦，你是不是受了什么刺激，脑子有什么问题？查查当时生小孩的时候，我一直陪在身边，生男生女我会不知道吗？后面还是我把孩子抱出来的，我会把性别搞错。别在这发疯，丢人现眼。小雨姐，我知道你不甘心，可是我也不至于把自己生的孩子都搞错吧？你这抢孩子的手段未免也太拙劣了。是吗？你不是说你的孩子身上有块胎记吗？那敢不敢咱们现在验证一下？江查查、傅新汉，我真的很想看见你们知道真相以后的表情。一个男孩，一个女孩，性别都不一样，怎么可能会搞错？自己含辛茹苦养大的继承人，肯定不舍得送出去。我看啊，小雨是受刺激了。可惜啊，堂堂顾家大小姐，给别人培养了一个优秀的继承人。顾小雨，你少在这给我耍把戏！念安就是我和查查的孩子。怎么？你们现在不敢验证？你们说你们是凭着胎记认出念安是你们的亲儿子，那你们就确定念安身上真的有那块胎记？这还用检查吗？孩子一出生我就接过来了，我看的是清清楚楚，怎么会弄错呢？那你们当初肯定没有检查清楚，身上有胎记的是个女婴，也就是傅念怡。这不可能！我确实有胎记，是我，真的是我，我才是你们女儿，快带我走！他真的有胎记，不可能，不可能！一定是你和你妈合起伙来一起骗我！
念安，你这太近了，太近了，太近了！念安，你这太近了啊！你这太近了！没事的，莎莎，胎记的事儿可能当时我记错了，但是你生的是男儿，我可没记错。对，新安哥，你说的对，我记错了，是我记错了，我生的就是男孩，念安他就是我的孩子。既然你们还是不肯相信，不如问问当年为我们接生的医生，你生的到底是男孩还是女孩？你就是当年给我接生的医生？没错，当初确实是我给你接生的。医生，你快告诉大家，我当时生的就是儿子，你快跟大家说呀，快呀！当初江女士生的是个女儿。什么？是个女儿？当初顾女士还没生产完，江女士就被推了进来，是我和护士把孩子交换了一下，所以她以为她自己生的是个男孩。两个孩子差不多是同时生的。当时傅先生要求我们保密，并对外说江女士的孩子夭折了，并且在当天就办理了转院。怎么会这样？这是假的，这肯定是假的！是顾小雨，是你买通了他们，是他们给你做假证，让你给我抢儿子。难道不是因为你先把江茶茶的孩子抱给我养，买通了他们？我这只不过是以其人之道换至其人之身。老公，还是你厉害。可是你打算怎么办呢？你不用担心，我早就想好了。你和顾小雨的预产期差不多，等你把孩子生下来，我就抱过去给他养。一个孩子也是养，两个孩子也是养。等到时候我就说这个孩子捡的，他一定会同意的。太好了。可是生孩子要去医院的，医生会说出去的。放心，我早就打点好了。有人问他，我就说孩子夭折了。等孩子长大了，我们就把他认回来，到时候把责任都推给医生。还是你想的周到，到时候就让顾小雨一个人在国内带孩子，我看他还怎么纠缠你。你怎么什么都知道？要不是我当初留了个心眼，听到你们全部的计划，恐怕我这辈子都被蒙在鼓里。要怪就怪你们俩太不小心了，你们应该学学我，一个秘密如何才能藏18年？18年！一个秘密如何才能藏18年？18年！肯定是你，肯定是你捏造的！大家好好想想，要是当初顾小雨知道我父亲还偷偷换了孩子，他怎么能忍受18年不拆穿我？真是搞笑！谁能给你证明？负心汉说的好像有点道理。我可以证明，顾小姐说的都是真的。医生，我这儿有一段录音，你先听听。到时候把责任都推给医生。我为无数的孕妇保驾护航，就因为我没收她的钱，她竟然要回我清誉。我为无数的孕妇保驾护航，就因为我没收她的钱，她竟然要回我清誉。顾小姐，谢谢你今天告诉我，你说吧，只要不违反原则，我都愿意帮你。医生，我需要您在我2人生产的第一时间把孩子换过来。我要让江茶茶认为我的孩子是他生的，我要让他们把所有的爱和关注都给我的孩子。等到将来他们把孩子认回去的时候，才发现所有的筹划都是一场空。生了，9斤8两。医生，快去！顾小雨生了个丫头片子，
还真是惨。茶茶，辛苦你给我生了个大帽小子，今后啊，我一定会对你和孩子好的。看来顾小姐的计划成功了，他们果然以为江茶茶生的是个儿子。当年我提前在产房更换了孩子，事后江小姐和傅先生抱走的其实是顾小姐的孩子。要不是大小姐提前有准备，还不知道被这对狗男女害得有多惨。我就说顾家大小姐不可能是个恋爱脑，这下真是恶有恶报了，自食其果，活该。星汉哥，这不是真的，这不是真的，念安他就是我的儿子，对不对？我知道了，你，还有你们这里的所有人，都是顾小雨派过来演戏的。还有你不愿意收我的钱，你就是收了顾小雨的钱，过来抢我的儿子，对不对？到现在还不敢承认，我还有证据，你要看吗？证据？什么证据？这叫人干的事儿吗？负心汉，你良心被狗吃了！人家顾小雨掏心掏肺的帮你带孩子，你倒好，伙同外面的女人算计他18年，就算不喜欢，也不能这么糟践人吧？要我说啊，小雨就是命好，要不是他早早发现了你们不是东西，早早做了准备，他们娘俩指不定被你们怎么坑害的。当初你们怎么算计人家的，现在就怎么摔跟头，活该！不，这都是假的，都是你买到这些一声别家话，就是把我的念安抢走，对不对？我是不会上你的当的。负心汉，你好歹上过2天学，生物课应该上过吧？这是念安高考时候的体检表，市医院盖了章的，假不了。你是 B 型血，江茶茶是 AB 型血，你们俩说说，怎么就生了个 O 型血的儿子？O 型，念安是 O 型血，这怎么可能？反倒是傅念怡，上次她发烧去医院的时候，我特意留意了，傅念怡是 AB 型血。你们再仔细看看念怡，她那眉眼长得和江茶茶年轻时候简直一模一样，你们就没瞧出来？也是哦，你们怎么可能留意到念怡呢？这18年来，你们所有的注意力都在念安的身上，何时有正眼看过这个女儿？所以，妈，你从一开始就知道我是江茶茶的女儿。没错，当初给你取名念怡，就是希望你这孩子能够懂进退，知好歹，别像你这个亲妈一样做人没有底线。现在看来啊，有其母必有其女，这话一点不假。我才是你们的亲闺女，你们害得我在傅家受到顾小雨的羞辱，受到傅念安的打压。现在你们不能再丢下我了，带我一起去国外，一起跟你们去过好日子。你想走？没门儿！当初娶你，就是为了解决秦家资金问题。你现在想拍拍屁股走人，做梦！爸妈，救我！齐少会打我的，爸妈救我！别叫我妈，我不是你妈，你别想缠着我们。你就是我妈，你就得管我，你凭什么不管我？回来！这个混蛋凭什么打我？好家伙！这反转比戏台子都精彩，这出狸猫换太子还有亲妈不认闺女的元素，哎，明天头条稳了。负心汉江茶茶18年了，我等的就是今天，你们欠我的，总算要一一还回来。你是我妈，你必须管我，我是你10月怀胎生的，不是。妈。对不起念安，让你一直以为自己是野孩子，让你在为别人说闲话的时候抬不起头，都是妈的错。妈，我从来没有那么觉得，你对我那么好，我生病时你熬夜陪着我，我跟别的孩子比一点也没差。现在我知道你是我亲妈，我高兴还来不及呢。好孩子，你就是我妈，你别想着不认我。滚！你不是我的孩子，傅念安才是我的孩子，他才是我的孩子。他可是高考状元，他是最优秀的孩子。我没有你这样的废物。
你凭什么推开我？我和傅年安从小一起长大，顾小雨怎么教他就怎么教我。我变成这样还不是为你？你这个亲妈根就歪，你什么样我就什么样。不是，不是。你小心！我说了不是，傅年安才是我的孩子，他是考上清北的状元，是最有出息的孩子。我没有你这样好吃懒做的废物，我不是。够了，你疯了！你是要打死他吗？查查，查查，我送你去医院。念一，你们休想甩了我！念一，愣着干什么？她是你明媒正娶的媳妇，快送她去医院！我可没有你这种上不了台面的女儿，赶紧滚！这是你勾搭有妇之夫应得的报应。早知道你现在这么丢人现眼，当初生下来我就应该把你掐死，省得现在连累我。带我去国外过好日子，这是你们欠我的，我休想赖掉。带你去国外，你也不看看你自己现在什么德行，年纪轻轻就辍了学，还嫁给了一个死瘸子，带你去干嘛？丢人吗？我混日子，我嫁死瘸子。你当初和傅新汉不还拍手叫好吗？说秦家有钱有势，能给傅年安铺路，还逼我去爬死瘸子的床。现在傅年安考上清北了，你现在嫌我丢人，你早干嘛去了？你要干嘛？你说吧，别哭了，你早干嘛去了？我被那死瘸子打得浑身是伤的时候，你在哪？你现在嫌我丢人，晚了，晚了！孽障！你是不是都要把我们拖下水？赶紧给我滚出去！我不滚，我是你们的亲生女儿，你们休想甩开我！放开我！我不出去，你们别甩开我！亲闺女，我告诉你，念安才是你的儿子，我迟早要把他的抚养权抢回来。以后你们一家三口都要去国外生活，跟你半毛钱关系都没有。你再敢纠缠，我就去报警！赶紧给我滚！他们宁愿带顾小雨的儿子移民国外，也不带我这个亲闺女。哈，要是傅念安没了，他们不就只能认我这一个女儿了吗？妈，我现在真的很幸福。妈，哥，念姨，妈。我今天来是给你赔罪的，以前是我不懂事，总觉得您撇清念安，给你顶嘴，惹您生气，我还在外面瞎混，给您丢脸。我现在才明白，你从来没亏待过我，就算知道我不是你亲生的，还把我当亲女儿一样对待。傻孩子，来，快起来。知错能改就好，不管以前怎么样，往后你要是踏实过日子，我还是你妈。往后你要是踏实过日子，我还是你妈，念安啊，也还是你哥。真的，谢谢妈，谢谢哥，这些年还好你们没有放弃我，要不然我会更早的辍学，我还想着攀高枝。孩子，只要你真心悔过，一切都来得及。幸好江茶茶和傅新安的薄情，让我看清了妈妈和哥哥才是我的亲人，真正的亲人。你的大恩大德，我无以为报。这样，妈、哥，我去给你们倒杯茶。如果你们愿意接受念姨，那妈妈和哥哥就喝了这杯茶，就算原谅我了。以后我会更加努力上进，当个好妹妹、好女儿的。傅
念安，等你药性发作，看你怎么跟我抢。负心汉和江茶茶只能让我这个亲闺女，国外的好日子就是我的了。妈，你也喝。哎。你们跟我进去！大小姐，这你们来干什么？不是说再也不跟我联系了吗？负心汉、江茶茶，你们又来干什么？这些都是我们傅家德高望重的长辈，今天来由他们做个见证。傅念安是我们傅家的种，必须跟你断绝关系，跟我去国外。傅念安是我们傅家的种，必须跟你断绝关系，跟我去国外。也好，等你们亲眼看着傅念安去死，我看你怎么还带他去国外。念安，你是傅家第19代独苗，哪能一直跟着外姓人过日子？跟你爹走，傅家的产业以后都是你的，这才是正道。负心汉、江茶茶，你们放着自己的亲生女儿不认，跑来和我抢儿子。念安是我亲生的，你凭什么让我和他断绝关系？念安是你儿子，也是我儿子，儿子跟爹走，天经地义，你少在这里给我钻。我已经满18岁成年了，我跟谁生活，认不认谁，得听我的意愿，这跟你们没关系。你从来没有管过我一天，现在想抢我走，没门儿。念安，爸跟你说真的，你跟我一起去移民国外，到时候傅氏的公司都是你的，还有你的小叔傅云恒，新城首富，新晋的傅氏集团总裁。他要是听到你考上新北，等你毕业了，直接可以接手公司。可不是嘛，云海的孩子有出息，眼里最认傅家的根。你是我们傅家第19代独苗，他能不帮你？以后啊，你可是我们傅家重点的培养对象。云恒。前几天我刚给你小叔打过电话了，他听说你考上了清北，非常的高兴，说专门要来参加你的升学宴，到时候会给你打一个大大的红包。念安，你就听你爸爸的话吧。顾小雨他能给你的，傅云恒能给你100倍、1000倍，以后你就是我们新城的首富了。这些本来都是我的，傅家的家产凭什么给傅念安？不过没关系，他刚刚喝了药，等会儿就该疼得打滚了。你们的希望马上就要全落空了。我不跟你们走，我不跟你们走。你这孩子是不是傻？这些好处摆在你面前你都不要，分不清好歹。真是不知好歹！你要不是我们傅家唯一的独苗，这些资源哪能轮得上你？究竟是傅家的资源，还是傅云恒的血？你们自己心里清楚。你傅家的事你管不着，你顾小雨不过是养了念安几年，这抚养费我做主，让云恒补偿你3倍就是了。养了几年？我生病发烧到40度，我妈抱我跑3公里去医院，鞋都跑掉了，守着我熬了2宿。我在学校被其他的孩子欺负的时候，我妈不顾豪门的尊严守在我身前。这些，你们谁做过？她是你的妈，我就不是你的爹了。我生了你，你就得跟我走。念安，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你才刚考上清北，正是最要紧的时候。学校可最看重学生的品行。如果让校领导知道你不孝，连自己的亲爹都不认，也许会取消你的入学资格呀。如果让校领导知道你不孝，连自己的亲爹都不认，也许会取消你的入学资格呀。你是不准备认我这个老子了？亲爹从小到大啊，算上今天这次，我一共见了你连10面都不到，你凭什么让我认你？念安，现在学校里面最看重的就是学生的品行。你才刚上大学，都还没去报到呢。如果让学校知道你连自己的亲爹都不认，你觉得会对你没有任何影响吗？啊？哎呀，念安，乖，听爸爸的话，跟我走吧。念安，你怎么了？是不是肚子疼啊？傅心浩，你干什么？念安，你怎么了？是不是肚子疼啊？
傅星汉，你干了什么？我没碰他，是他自己喊疼。史不利，你俩在引苦肉计，是在拖延时间。傅念安，你少跟我装模作样。小少爷，这咋吐白沫了？这不像是装的呀！快去医院，快！念安，撑住，马上到手术室了。念安，坚持住，马上到手术室了。念安，家属在外面等，我们马上手术。傅星汉，念安要是个三长两短，我不会放过你。是他自己说的，跟我有什么关系？我看就是他故意的，是你不让我们带他走的，叫他装病，吓唬我。对，肯定就是苦肉计。他知道自己刚考上大学，我们肯定不会不管他，所以就故意装晕的，想拖延时间。苦肉计，你们看到浑身抽搐、口吐白沫，那是装的吗？你们俩要是有点良心，就别在这说风凉话。谁是病人家属？我是他妈妈。我是他爸爸，有什么情况你可以跟我说。病人是农药中毒，现在肾脏功能已经出现损伤，必须马上手术，否则会有生命危险。农药？谁给他下的农药？好端端的，他怎么会中毒啊？医生，我求求你救救他，他才18岁。您放心，我们一定会尽力的。这是手术同意书，请家属签字。好，我签。慢着。摆这么多会不会太招摇？您这哪叫招摇啊？咱这是给状元郎送喜礼啊！18年了，我当年出国打拼事业走得急，让小雨一个人带孩子，受了太多。这次回来，不光是给念安贺喜，更要好好补偿他们俩。走。您是出国18年的傅云恒傅先生？对，傅家势力盘根错节，想要掌权不太容易，不曾想这一走就是18年，这才回国。那您这是来找谁呀？您好，我们找顾小雨和傅念安，他们是住在这儿吗？我们大小姐现在不在家。不是前几天刚办宴会吗？这能去哪儿？还不是小雨那个老公作孽。啊，对，就是您那个侄子傅金汉，他在国外和江查查那个贱人逍遥了18年，一回来就和我们小姐抢念安，刚闹了一通，谁知竟然把念安弄到医院去了。什么？刚刚来了一群乌泱泱的医生，把念安抬走了。念安不知道被哪个奸杀的下了药，一直口吐白沫，估计是不行了。走，去医院，快！江查查，你干什么？把他给我拦住！你放开我！放开我！顾小雨，你要是想签这同意书也可以，但是你得答应我一个条件。我儿子现在生命危在旦夕，你到底要干什么？很简单，只要你同意跟念安划清关系，让念安跟我们移民出国，我就把这同意书给你。你们这帮人帮着傅星汉和江查查欺负我们母子俩，就不怕傅云恒知道吗？就算小叔知道又怎么样？虽然他刚从国外回来，是我们傅家地位最高的人，但是不帮自己人，反而过来帮你这个外人，可能吗？就是，你还是赶紧考虑一下我的条件吧。江查查，你怎么这么冷血？念安要是个三长两短，你良心过得去吗？良心这种东西我可没有，他死不死跟我有什么关系？反正又不是我儿子，我没损失啊。胡闹，简直是胡闹！病人随时都有生命危险，1分钟都不能耽误。你们的恩怨能不能手术做完再解决？万一耽误了治疗，你们负得起责任吗？听见了吗，顾小雨？你还是赶紧考虑吧。你多考虑1秒，念安就离死亡更近一步。你自己选。是，在场就你跟我可以在这个手术同意书上签字。你多犹豫1秒，念安就离死亡更近一步。我不能让念安有事。你们不好了，病人血压和心跳突然往下掉，心率都快检测不到了。医生，我求求你，能不能先救救我儿子？手术同意书我一会儿就签，您别不管他呀。不是我们不救，医院有明确规定，家属不签字，我们没办法上手术台啊。我们总不能拿病人的生命冒险。
顾小雨，别跟医生装可怜了，你自己选，是眼睁睁的看着念安去死，还是答应我的条件？别磨磨唧唧的，念安可等不起。好，我答应你，等念安康复了，我就和他断绝母子关系，让他跟你们去国外。现在我可以签字了吗？不急，空口无凭的，你要写份保证书，把自愿放弃念安的抚养权、监护权，让他跟父亲负心汉生活，把它写下来，省得你日后不认账。好，我签。我顾小雨在此保证，自愿将儿子傅念安的监护权、抚养权全部移交其亲生父亲，此后与傅念安恩断义绝，再无任何瓜葛，永不纠缠。算你识相，赶紧签吧，别耽误了念安的手术。哦，不，现在是我儿子了。医生，求求你救救我儿子，他才18岁，他还有一辈子要过。你放心，我们一定尽力。顾小雨，这同意书也签了，你怎么还不滚？我儿子现在生死未卜，你让我走，你还有没有良心？星汉哥，你看他，要是待会儿念安醒了，又看见了他被他勾走了怎么办？你赶紧赶他走啊！哎，星汉哥，你赶紧赶他走啊！从今以后，你跟我就是念安的亲生父母了。顾小雨，当初我就说过，你要是痛快松手，我必定会给你一补偿。现在闹成如此田地，大家都没有面子，何必呢？你也别不服气，等念安醒了，我就立刻马上带他走。你呀，这辈子也别想见到他，他会忘记你这个母亲。你真以为签了那张破纸就能把念安从我身边夺走吗？我告诉你，我永远都是念安的亲妈。你想耍赖？同意书可是你亲手签的，你现在不认账？我是签了保证书，也说了要把念安还给他的亲生父亲。可是负心汉，你也不撒泡尿照照你自己，你配当念安的亲爹吗？你胡说什么？当年要不是我喝醉，你趁机爬上我的床，怎么会有我这个儿子？他不是我儿子，难道是从石头缝里蹦出来的吗？喝醉？你那天醉得像滩烂泥，站都站不起来，怎么可能有孩子？我当初忍气吞声，只不过是为了护住念安。你真以为我愿意跟你这种烂人扯上关系啊？这不可能！你肯定是为了让念安不跟我们走，连这种毁自己名誉的谎都撒了出来。好，就算你说的是真的，念安不是我的儿子，那他是谁的？你说啊！是我儿子。小叔，你怎么来医院了？我在不了，我的女人和儿子就要被这群人欺负死。小叔，你千万不要误会，是个顾小雨为非作歹，我要教训他的。哎，不对啊，你说你有儿子，那你的女人是谁？小雨，让你受委屈了。于恒，我没用，没保护好念安，让他遭了这么多罪。不怪你，是我回来太晚了。你放心，从今往后有我在，没人再敢动你和念安一根手指头。念安是你们的儿子，顾小雨，你竟然敢出轨，你是要对得起傅家吗？出轨？麻烦你搞清楚，当年和你领证结婚的是江查查，这18年和你在一起，在国外逍遥快活的也是江查查。我顾小雨和你负心汉，除了一个有名无实的富太太身份，有什么关系？你怎么好意思说出轨？是啊，星汉当年和顾小雨就办了一个简陋的酒席，连结婚证都没领，法律上根本算不上夫妻。反倒是他和江查查早早的就领了结婚证，只是一直瞒着咱们。
可是云航，这里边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呀？你怎么和顾小鱼缠在一起了？你怀孕了，我要当爸爸了。太好了，太好了！星汉哥，你小点声，要是被别人听到，那我们的孩子就变成私生子了，会被别人戳一辈子脊梁骨的。你放心，我都想好了，等你把孩子生下来，我就抱回傅家，让顾小鱼养着。她不是想做傅家的媳妇吗？养个孩子算什么？等到时候我谎称我去国外开拓傅氏集团的市场，然后我们就一起去国外潇洒。星汉哥，你对我可真好。傅星汉，你居然联合一个外人这么算计我，我今天一定要问清楚。好。傅星汉，我问你，你和我结婚以后连碰都不碰我，也不和我领证，是不是因为江查查？你爱的是他，所以让他给你生孩子，还让我帮你们养孩子，是不是？没错。你爱的是他，所以让他给你生孩子，还让我帮你们养孩子，是不是？没错。我就是爱着你，我从来就没有爱过你。我娶你，只是为了图你顾氏的钱，让傅氏集团能够解除危机。我跟查查保证过，死都不碰你。这就是我对查查的爱。那我呢？我算什么？我又做错了什么？你要这么作践我？臭婆娘！我给你脸了是吧？你敢对我动手？你错就错在插出我和查查的感情，这一切都是你的错。傅星汉，你这么算计我，打我，从此以后，我顾小雨跟你彻底两清。多谢小叔，好巧啊，你也喜欢这间酒吧？不是好巧，是因为你喜欢，我才喜欢。小叔，你这话什么意思？小雨，傅星汉那样的人，不值得你为他想不开。我才不会想不开呢，做错事的是他们，我才不会因为他们的错误惩罚自己。你要是想报复他，找我。我和小雨早在18年前就相互爱慕，那天晚上，我们两个就私定了终生。很快我们就领了结婚证，这个是我和小雨的结婚证。我和小雨是法律认可的夫妻，有名有实。从今以后，谁再敢说出轨、偷情这种混账话，就别怪我把他逐出傅家。云恒啊，就算你和顾小雨有情分，可他以前毕竟是星汉的人。你这么做啊，传出去对傅家的名声不好啊。对，是顾小雨先做错事在先的。傅星汉，你少在这装糊涂。从你和江查查勾搭在一起，动手打我那天起，我对你就死了心。我和你既没领证结婚，也没夫妻之实，连事实婚姻都算不上。我和谁结婚，用得着你管？那念安呢？你说念安是你和他的孩子，你说念安是你和他的孩子，那我以为是我喝醉酒以后。我怎么可能跟你这种烂人有关系？念安是我和云恒的，我和云恒领了证，自然就有了念安。那时候，云恒为了傅家要去国外开拓市场，怕我一个人留在傅家被欺负，也怕说出去没人信，就让我先别声张。恰巧那时候你自己认为念安是你的孩子，
我想着等云恒回来再把事情戳破，可没想到你和江茶茶竟然连我刚出生的孩子都想算计。那时候我刚怀念安8个多月，负心汉突然转了性子。以前他天天在外面跟江茶茶厮混，那段时间却突然天天围着我，连我做饭都要过来搭把手。我当时还傻呵呵的以为他是转了性子，知道我是他名义上的妻子，马上要给他生孩子了，愿意在我身边帮我。可没过几天，我就觉得不对劲。小雨，我送客户的古董花瓶放哪了？你快帮我找一下，我还着急见客户呢。哎，是不是在这个储物柜上？你快帮我去拿吧。王妈，哎呀，来不及了，你快帮我去拿一下。行行行。慢点！哎呀，大小姐，您都是快要当妈的人了，怎么一点都不小心，一点都不把自己肚子里的孩子当回事儿？没事，王妈，我就是帮忙找点东西。那么大个男人在那儿呢，还用得着你一个孕妇在这爬上爬下的找东西啊？你那个老公是吃干饭呢。后来偷听到负心汉和江茶茶的对话，我才知道。江茶茶，她的预产期比我早了1个多月，她的肚子等不了了。于是负心汉就想算计，让我早产。没想到我千防万防，还是着了他们的道。后来的事情你们都知道了。负心汉把孩子抱给了我，带着江茶茶在国外惬意地过了18年。他们看着我把孩子养大，就等着今天坐享其成。螳螂捕蝉，黄雀在后。你们没想到吧？你们精心策划了18年，到头来竹篮打水一场空。陆小雨，你好狠心啊！居然整整骗了我18年，我怎么会娶你这么恶毒的女人？嘘，别这么说。和你结婚的是江茶茶，和我结婚的是傅云恒。按辈分，你还得叫我一声小婶儿。顾小雨，你负心汉，你家暴、出轨、弃养亲骨肉，这桩桩件件哪件对得起小雨？现在还想毁了小雨，让他帮你们抚养亲骨肉，你哪来的脸啊？怎么会这样？怎么会这样？我都听到了，真是精彩，老天有眼啊！爸妈，你们两个就是一对笑话。你们当年为了占便宜，把我扔给秦家当出气筒，害得活的还不如一条狗。不过现在好了，你们心心念念18年的儿子和你们毫无关系，这就是你们的报应。不过你们也别太难过，你们现在我这个亲生女儿就在你们的身边，对吧？你们后半辈子还得靠我活，带我去国外，走，带我去国外，走啊！各位伯伯，过去你们帮着负心汉欺压小女母子的事儿，念在同族的份上，暂不追究。但是负心汉的恶行，今日必须了结。负心汉婚内出轨，家暴妻子，算计亲骨肉，所作所为早已败坏傅家门风。即刻起，将负心汉逐出傅家族谱，永远不得动用傅家资源和人脉。还有我顾家的钱财，我也会一分一分的讨回来。不要，小周，我知道错了，不要断了我的后路，我一定会改的。路是你们自己选，祸就得自己扛。今后我带着小雨和念安去过安稳日子，
你们俩自生自灭。哎呀，求你饶过我一次，我和查查过了好日子，过不了苦日子的。小月，各位长辈，求求你们帮我们说说好话。不管怎么说，我跟星汉都还是傅家的人呀，你们不能不管我们。哎呦，事到如今，你还想让我们说什么呀？你们当年算计顾小雨的时候，怎么不想到会有今天？你和星汉这事做得太不体面了，你让我们怎么去和云恒说呀？你们敢做那么缺德的事儿，就应该知道会有今天的下场。为什么？他们明明答应我带我去国外的，你为什么要拆穿他们？为什么所有好事都轮着傅念安？为什么你们都围着他转？为什么你们一个一个都要带着他去国外？凭什么？我到底哪一点不如他？医生，我儿子怎么样？他没事对吧？他才18岁，他不能有事啊！顾女士，对不起，我们尽力了。病人服用的农药剂量太大，毒素已经侵入五脏六腑，我们也无力回天，请您节哀。说什么？你再说一遍！你骗我！我儿子不可能死，他才18岁，他还没有上大学，他还没有见过他爸爸。你把他还给我，你把我儿子还给我！冷静点，念安也不想看到你这样子。死得好啊，傅念安，你也有今天。我得不到的东西，你也别想得到。你抢了我18年的关注，现在终于能清静了。你这话什么意思？妈，你以为我今天是真心给你们道歉的吗？你也太天真了。我实话告诉你，傅念安茶里的药就是我下的，我就是让他死。你说什么？念安的毒是你下的？没错，就是我下的。他不是总爱抢我钱头吗？上学成绩比我好，妈你比我疼他，连去国外的机会都要和我抢。啊，那我这一次我让他先死。为什么？你为什么要这么做？你有什么仇什么怨？你冲我来！你今天安他做错了什么呀？他才18岁，你们从小一块长大。是一个锅里的饭，你们应该是比亲兄妹更亲的家人呢。兄妹，家人，你们在座的每一个人，哪个人对我是真正的关心，拿我当家人的？顾小雨不是我亲妈，她对我不好，我认了。可你呢，傅信汉，我明明是你亲女，你难得回一次家，可是你的眼里却只有傅念安。就算知道是你和江茶茶的孩子，你还是选择抛弃我，带他走。我是垃圾吗？你想丢就丢。所以我就想，如果顾念安死的话，你们眼里会不会就注意到我了？不过现在好了，他死了，你们眼里都注意到我了。你看，你们现在都在看我。好女儿，做得好。不愧是我江茶茶的女儿，傅念安死了，以后傅家的希望就只有你了。顾小雨，你聪明了一辈子，你以为你可以掌握所有人的命运，临门一脚，你儿子死了。我可跟你不一样，我还有念姨可以为我养老送终，而你就只能守着你儿子的棺材板去过下半辈子啊！你笑什么？你和顾小雨的孩子死了，你居然还在这笑！各位，你们都听清楚了。执法人员，执法人员，你们什么时候报了警？你好，请问今天有没有一个17、18岁的男孩送来医院抢救？哦，是那个李和状元吧？他的症状像是农药中毒，现在在手术室紧急抢救呢。中毒？念安和小雨都不是粗心的人，能神不知鬼不觉给他下毒，并骗他喝下去，必定是身边最亲近的人。
要是不想办法把他揪出来，难保他下次不会再加害少爷和夫人，怎么办？保安，傅念安没死，刚刚医生是在配合你们演戏。当然，要不这么做，怎么能揪出你这个真凶呢？所以，念安到底怎么样了？你放心，我的司机刚去问了抢救室的医生，念安喝的毒不多，好在送来的及时，洗了胃，已经脱离了危险期了。没死，废物！你就是个废物！你连个毒都下不好，你还说自己不是废物？你能做好什么？你就是个丧门星！那你去死吧！我杀不了傅念安，我就杀了你！我这辈子的苦都是被你给害的，你害得我被家暴，被所有人嫌弃，这辈子害得我得动下去死！你这个毒小鱼竟然敢杀你亲妈！你们也有今天！隐藏了18年的秘密，马上就要揭晓答案了。从一开始，你们就搞错了一件事：傅念怡是傅新汉和江查查的女儿。当年江查查生的是个女婴。对不起，念安，让你一直以为自己是野孩子，让你在被别人说闲话的时候抬不起头，都是妈的错。妈，我从来没有那么觉得。你对我那么好，在我生病的时候陪我熬通宵，我跟别的孩子比一点也没差。现在我知道你是我亲妈，我高兴还来不及呢。好孩子，傅新汉，你这么算计我，打我，从此以后，我顾小雨跟你彻底两清。小雨，以前是我不好，总想着掌权以后让你们母子过上好日子，却忽视一家人在一起才是最重要的。这些年让你和念安受了不少苦，等我回国了，我再也不离开你们，我会好好补偿你们母子。咱们一家人总算可以团聚了。